该过来。怎么，你怕我死啊？能不能别在我面前调情啊？啊！战影，你听我解释，之前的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我不听！来之前，玉影跟赤影专门嘱咐过我，说你这个人，最是口蜜腹剑，两面三刀，叫我千万别相信你的鬼话。不是那样的，你别听他瞎说。我之品性，最是真诚可信。你灵力还没恢复，我找机会拖住他。你先跑。我最讨厌别人在我面前说悄悄话。啊！你究竟是何人，竟能如此轻易地破阵？在下运秀山庄南虚月，敢问姑娘如何称呼？穆玄灵。是水木战清华。朝暮最相思。的马车外面看着寻常，没想到里面竟然这么宽敞。以阵法造空间，南庄主不愧是当世法阵第一人。都说当世天生识窍者有二，一是谢雪晨，二就是南庄主你。南庄主天资之强，能卜算过去未来。我娘亲也说过。说南公子是世界最聪明的人，还说世上所有的事都瞒不过你，对吗？那都已经是过去的事了。我早已失去了卜算之能，所以这世间的事，我知道的不比任何人多。那你是如何知道是谢雪晨将我困于玲珑家的？实不相瞒，这玲珑家是少年之时我与雪晨共创的，所以这世间除了我，便只有他一人会。你和谢雪晨是朋友？他这样清冷之人，居然能有朋友？哦，难道姑娘与雪晨不是朋友？那方才姑娘是，我和他自然是朋友。唉，谢雪晨遭逢大难，他虽对我不仁，我却不能弃他不顾。不如……明白，还是要解开朋友之间的小小误会，是吧？既如此，姑娘便随我一同回运秀山庄吧。刚好，雪晨也会去。你知道谢雪晨会去运秀山庄？以她现在的处境，应该也没得选吧？这倒不难猜，只看姑娘是否愿意同行。朕有此意。那我也要去。你去什么去？你还是回家吧，别让你娘担心。可是阿宝还是该还安的，而且阿宝想要找爹爷，就得学好本事。阿宝想跟着姐姐修炼吗？你也帮了我，什么恩不恩的就别提了。你要学本事，我也不会教啊。而且我还有别的事情要做，带不了你。姐姐，那南庄主，我能去你家做客吗？啊，
阿宝很乖的，不捣乱，不偷懒，只要给我一个小小的窝就行。没有小窝也没关系的，阿宝随便找个洞就能睡，行吗？男庄主别看我，我可不是他什么人。他既问你，你决定就好。那就请阿宝做我的小客人，如何？好，谢谢男庄主。姐姐，姐姐，姐姐。其实，我曾卜过一卦，今日会在此重逢一位故人。我等了许久，差点以为就见不到了。那，你现在见到了吗？公子请慢用。那就是运秀山庄的南虚月吗？我听说他天生10窍，却遭人暗算3窍尽毁，如今成了废人啊！是啊，真可怜。我见他日日枯坐怨冢，如此天才一朝沦落，怎么受得了啊？他父亲还到处求医呢，如今求到咱们庄主这里，也不知道咱们庄主能否接受混沌珠救他。你为什么一动不动，在这坐着？我再不能修道了，腿也断了，心情不好。可是我看你好像并没有很伤心，只是一个人，很无聊。我来做你的朋友，好不好？我听人说，喜欢很宝贵。你把你的糖分一点点给我，我把我的一点点喜欢分给你，好不好？给你一个。谢谢。那么一大盘的糖果，却只换了这么一点点的喜欢，还真是个吝啬的小姑娘呢。见到了，只是他已经把我给忘了。凤瑶，回庄。是。驾，驾。那2位就在此稍待，想来他也就快到了。姐姐，这个糕点好吃，你尝尝，真的很好吃的。好吃。姑娘喜欢便好。南公子与谢雪晨认识很久了吗？
大概10余年了吧。那你对谢雪晨的事情都很了解了？那也要看是哪个方面。公子，谢少城主到了。谢哥哥。都来我这儿了，簪子就拔了吧。哇哦！原来哥哥也是这么好看。上次一别，许久未见啊。怎么觉得你见我并不高兴？你看着倒像很高兴的样子，只是你为何带她来此？穆姑娘说，同你之间有误会。你信？不信啊？果然还是这么爱看热闹。跟来此处，是还有话要说？是有话要说。谢雪晨，你混蛋！穆姑娘可能还在气头上，现在也不是说话的最好时机，不如先休息，等消了气再解决误会，如何？阿宝，不愧是以阵法机关闻名于世的运秀山庄。这庄内的山石草木看似随意分布，实则处处暗藏阵型。难怪南庄主会放心让我们在此随意走动。风摇，你说若是有歹人贸然在这运秀山庄动手，是不是会立刻死在这里？所以还请姑娘不要轻举妄动。瞧你这话说的，我可是个好人啊！你知不知道他是何人？有魔功的灵族，这世间本就没几个，加上这般年纪，大概也猜出来了。既然猜出来，还将他带来，那不是因为你用了玲珑枷吗？坐。以血为祭，想要设杀阵其实不难，可你只选择困住他，说明你不想杀他。这是其一。其二呢？其二是这秀宝鼠天生就有灵性，对于身染杀身因果的极恶之徒，他不会主动接近。阿宝能这么喜欢穆姑娘，说明他就不是坏人，这点你也应该知道啊。消消气。暗域圣女，与其放她在外面添乱，不如留在自己眼皮子底下看着。这做的没错啊。你呢？身体如何？我被困荣渊之时，他让我服下了一种药，虽然能够短暂的恢复灵力，但之后的10日，我却一点灵力都用不了。我倒是听他讲过救你的故事，可我没想到他给你用的是半日芳华。半是帮忙，半是添乱，有趣。有趣？啊，食言了。笑什么笑？可有解法？你身怀玉阙功，治愈能力本就高于常人，10日一过便可恢复全盛灵力了。我等不了那么久。可是，暗域还有其他动作。
古籍中倒是有一种以灵墨绘符文的方法，可助恢复灵力。要试试吗？要。从运秀山庄到雍雪城的传送法阵需要准备多久？遥隔万里，异于其他阵法，1日后可达成。1日，好。先见你的传信纸验已有。盟主，桑启联合仙盟内奸意图夺主，万望相信，我会早日回去。仙盟内奸，你可知是何人？尚不知，所以需要尽快回到雍雪城，查出内奸，护住混沌主。此番深入暗域，可有探清一二？别人不知，我还能不了解吗？以你的性格，只有战死，怎可能被擒？你会被抓入暗域，只有一种可能，你是故意的。6000年前，初代仙盟竭尽全力，才在两界山设下万仙阵，挡住了暗族入侵人族的脚步。从此暗族难以入人间，但人族也再未能踏足暗域。无人知道暗域内是何情况，不了解对手，如何取胜？所以你在去修补结界之前，便已经打算好了。若能顺利修补结界，便功成身退；若是遇险，就顺势让他们把你抓入暗域，探清其中情况，是吗？哦，所以你放出了那种只可活1日，但能传送画面的兵营。这小兵营倒是厉害，竟能探到桑奇的状况。正是因为他探到了桑奇，才说明有问题。为何？桑奇的实力不容小觑，就算受伤，也不可能发现不了兵营的窥视，除非桑奇在做戏，他想让人觉得他是真的身受重伤。目的呢？就是因为查不清他的目的，所以我才在灵力恢复之时直接杀去了诸圣公。若是猜测无用，直接将其擒杀，便是最好的解决方式。只可惜，我错估了半日芳华的药效，没想到灵力只能维持半个时辰。谢雪晨，你可知这一趟是在赌命？万一你就死在暗域了呢？那也就是一条命罢了。反正万仙阵已经修不好了。渐修之道，不可长久。这话我倒是信了。许月，还有一件事我觉得很奇怪，桑奇为何会得了化影丹？化影丹？6000年前凤山崩毁，炼制化影丹所必需的凤银草一夕灭绝，怎可能还有人能炼制出化影丹啊？许月，我隐隐的觉得，万仙阵出现裂缝只是一个开始，在这背后，像是有人在布一场大局。有这么多未解的谜团，那你可曾想过，要通过木姑娘去解？想过。我就说嘛，若非你愿意，他怎可能威胁得了你？是因为你想看清楚他究竟是什么样的人，背后有何目的，又为何执着于你，是吗？是，我甚至想过利用他去对付安宇和桑奇。可你设了玲珑家，选择与他分道扬镳，改主意了？利用一个女子去查，终究是与我道行相悖。更何况，他也是个聪明人。我利用他去查桑奇和安宇，他也会利用我来探仙盟。谁比谁得利，还不好说。
可你方才还是回去找他了呀，不是吗？你将他困在玲珑家中，你先赶来云秀山庄，按理说应该是你先到，可你却晚到了。在我这儿见到他，你也不觉得惊讶，只是问我为何带他来此，说明你已经回去过了，知道玲珑家被我解了，对吗？剑灵龙一直在亮，这附近一定有灵族，仔细找找。是。那边草丛看看。剑灵寺。娘说去了剑灵寺就会被他们套上锁灵环，被人族控制，一生都要做奴隶。可若不去剑灵寺登记，便没有良妖的身份，则不论其善恶，皆可杀。这不血灵是灵族。这。难道是虚月救了他？虚月。虚月，他说他想弃暗投明，重新开始，你信吗？你既不敢信，又不忍杀，那就按照你心中所想，先看清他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，到底想做什么事。阿宝，我呢，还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去做，之后的路也不安全，而且我修炼的功法你修不了。等我和谢雪晨离开，你也回家吧。如果你真的要找你爹的话，你请南旭也帮你找，也是一样的嘛。可阿宝喜欢姐姐，想跟姐姐在一起嘛。看来我得跟你说实话了。我啊，从暗域来的大坏人，专吃你这种落单的小兽，煎炒蒸炸炖煮溜烤，吃法多得很。阿宝知道姐姐不坏，阿宝能感觉到。再说了，姐姐身上有宝贝，我可以吸宝气修炼，不用姐姐多花时间教的。你别以为这样我就会答应你。运秀山庄之后，我们就别再同路了。哥哥让你别跟着他，你不也没听吗？小小年纪，嘴皮子还挺厉害。哎，姐姐，你明明在生哥哥的气，为什么还要来找他呢？难道是想要报仇？之前太惯着他了，等我找到机会，我一定要把他这样那样那样。到底是哪样啊？小孩子，不要问那么多。哦。其实谢雪晨也不坏，毕竟我们正邪有别，我又老是对他动手动脚的。他那么清冷正直的人，一时接受不了，也很正常。姐姐，你这话好熟悉啊，就好像娘亲每次抱怨爹爹一去不回，之后呢又解释着说爹爹呀可能是遇到什么麻烦，暂时回不来。姐姐，你之前在玲珑家里说还有很重要的事没有告诉哥哥，是什么呀？阿宝，啊，姐姐问你一个问题，你相信这个世上有死而复生吗？娘亲说了，除了暗族不会死，灵族和人族死了就是死了。死了
就是死了。要想死而复生，除非有神迹。神族早就抛弃人族了，连天梯都关闭了，万年无神临世，哪来的什么神迹啊？所以啊，娘亲说了，让我保护好自己的小命，毕竟只能活一次。该送就送，不丢人。剑法厉害，阵法厉害，气人也厉害。看起来还算顺利。这半日芳华令你10日之内灵力全无，直到10日之后才开始恢复灵力。这符文入体不一样，从现在开始，你每一天都会恢复一些灵力。只要你好生调息，5日便可恢复全盛灵力。许愿，多谢。谢就不必了。你只要知道惜点命，我就知足了。公子，出事了。高修士，这……南庄主，我们遇到了那个谢少宗主。净化宫收到消息，说你修补万仙阵迟迟未归。我特地带人前来寻你，没想到你在这儿啊！谢少宗主可还安好？我的事之后再细说。高修士是否遇到了什么事？我跟几个同门在附近的驿站遭遇了魔修，好不容易逃脱，又在回净化宫的路上遭遇了袭杀，一定是那个魔修的同伙干的。南庄主，我的2个师弟都死了。之后，我又跟师妹跑散了。我想起运秀山庄就在附近，便前来求援。南庄主可否派人去救救我的师妹崔婉婉？高修士，请放心。谢少宗主在此正好，师父有话托我带给你。可否挪步一叙啊？好，不必了。高修士本就有伤在身，不便走动。就在这儿说吧，在下去给高修士准备房间。不知素公主有何话相托？师父说，6000年来，万仙阵不止一次出现裂隙，修补结界是历代仙盟盟主之责。此次因为谢盟主闭关，所以只能另选仙盟最强者，也就是谢少宗主你前来。谢少宗主不仅能力最强，又心怀大义，若以后继任盟主之位，必能更加壮大仙盟。所以，这样的一个人，若不趁早除去的话，必成大患。挤在这么小个躯体里可真难受啊！这运秀山庄的护庄结界有点意思，不用这种方法我还真进不来。哼，谢雪晨，2日不见，我还是那么想杀你。就凭你，
姐姐，有可怕的东西进来了。你在屋里待着，别出去。之前就是你杀的玉影是吧？好啊，那就让我把你的脑袋给砍下来，带回去给他消消气。你不该过来。怎么？你怕我死啊？能不能别在我面前调情啊？啊！战影，你听我解释，之前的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的。我不听！来之前，玉影跟赤影专门嘱咐过我，说你这个人，最是口蜜腹剑，两面三刀，叫我千万别相信你的鬼话。不是那样的，你别听他瞎说。我之品性，最是真诚可信。你灵力还没恢复，我找机会拖住他。你先跑。我最讨厌别人在我面前说悄悄话。